沈春华从小看父亲选地盖房，慢慢悟出一套心法，所以不会好高骛远，也不做短线投资，手上的房产都持有超过10年。过去投资房产是出自个人喜好，曾在桃园买房，原本打算自住，但后来发现生活圈都在台北，只好忍痛卖掉，当时转手亏了300多万，更加领悟到买房前不可以偷懒，一定要做足功课。这呼应他父亲说的，投资有赚有赔，有多少能力做多少事，不要给自己扛太大的财务压力。先前被曝卖掉高雄持有的10年房产获利2000万，沈春华大方承认这是事实，现在都有实价登录，一定查得到，这是很正常投资，持有10多年蛮合理的。当时因母亲生病，常从台北带着女儿去医院，他为了就近照料，便请兄嫂开车载他绕这个陌生的家乡，发现正在开发的美术馆特区规划得很漂亮，加上房价和台北相比便宜很多，所以才会出手买下。现在想起来非常感谢母亲。沈春华建议，现代女性在职场上需有自己的空间，要及早规划理财，就算不能买房，也可学习买基金商品，由小而大，不仅可让自己拥有财务独立的生活，还可成为家庭里的稳定力量。周边所有的女性都是这样，但是要慢慢来，不要急，我是累积了30年的工作经验，不是一开始就这样。沈春花出生于1960年2月13日，台湾高雄市人，台湾地区新闻界人物，是中天电视台晚间新闻的当家主播。沈春花的父亲沈丁旺是台南县下营乡人，母亲沈张金豆是台南县麻豆镇人，两人结婚后生下3女5男，沈春花排行第8，所以她从小被称为沈八妹。沈家原住在台南县下营乡，沈丁旺在沈春花出生后举家迁居高雄市前镇区爱群国小旁从事其事业。沈丁旺总认为幺女沈春花的出生为他带来福气，所以事业一帆风顺，为高雄知名建商。爸爸从小就重视沈春花的教育，沈春花从爱群国小读到师甲国中，高雄女中到辅仁大学大众传播学系，就读辅大期间陪一位学姐到光启社录影，帮该名学姐代班主持节目，就此发迹。80年代，沈春花担任台视儿童电视节目《快乐小天使》主持人，而成为当时台湾小朋友口中的沈姐姐。之后仍在台视主持《我爱红娘》《大家乐》《强棒出击》等综艺节目或社交节目。沈春花播报新闻风格随和，而获得许多民众喜爱，常有民众将钱财托付给他，请他代为做善事，其公信力可见一斑。1993年，沈春花与丈夫胡振康结婚。1994年、1998年生下1子1女。1993年5月22日，该日休假的她，在中视新闻部主管同意下，出席中视综艺节目《小燕有约》，与主持人张小燕畅谈《准妈妈经》，这是她首次出席综艺节目。沈春花是金钟奖新闻节目主持人奖项入围名单的常客，获奖颇丰。2007年，主持中天综合台《沈春花生活秀》，此节目更让她在2008年获得第3座金钟奖，个人事业再创高峰。沈春花在主播全盛时期年薪高达800万元，但她却在2012年1月20日最后一次担任中视新闻全球报道主播后，正式告别22年主播生涯，过起了退休生活。在娱乐圈摸爬滚打多年，也让沈春花攒下不少身家。据民众陈先生透露，高雄市古山区的美术馆特区为知名豪宅聚落，过去几年区内房地价皆大幅成长，在期间置产转手获益者不在少数，其中就包括知名主播沈春花。民众向苹果爆料，沈春花多年前以约总价3000万元买下位于美术东二路的太普风格1楼店面，并以超过5100万元的价格出售，大赚增值价差2000万元。陈先生还透露，我自己在美术馆刚完成种华时就购屋，当时看到楼下沈春花所持有的店面成交超过3000万元时都嫌贵，并提及他当时是买二手店面投资，月租约介于5至6万元，所以他过去10年大概就赚入约600万元租金，投资眼光很好。查询该店面藤本一栋索引，发现确实有位沈姓所有权人于2009年11月12日完成购屋登记，并于2019年转手。而查询实价登录发现，
2019年6月，位于美术东二路421-450号，有比屋龄13年，平数79.27平，店面内含一个平面车位，以5160万元成交，比对后确实是太朴风格。据了解，沈春花透过长期将店面出租给火锅店，以租金支付房贷，再随着美术馆发展逐年成熟，房价走扬而售出，属于长期置产的操作模式。美术馆特区为高雄指标豪宅区，2013年京城建设曾以地价每平306万元购入美术东二路面美术公园首排地，至今仍高挂全市最高地价记录。吸金能力强的沈春花如今已经60多岁，步入晚年的她在工作上、家庭中以及和另一半的相处上、心境上也有了很大的转变。在职场上的沈春花敢冲敢闯，敢做别人不想做的事情。她曾在受访中表示，人生就是实验场，勇于丢掉包袱才会有新的收获。年轻时她去别人不想采访的场子，远赴美国采访共和党大会，却意外跑到大独家。她也曾经为了完成上头交代的任务，在菲律宾总统府外等了整整3天。几年前他却毅然决然离开熟悉的媒体圈，转战新媒体的挑战，对此他也表示自己下了很大的决心。沈春花说，一般人都看见我成功积极的一面，坦白说其实我心里也有过很慌的时候。他表示自己如果不跟着变，心里是很容易不安的，因为不知道世界到底怎么了。他转战做起直播节目主持人，还曾经因为访问数位政委唐凤，现场反应太激烈，一度比预定时间还延长了2个多小时。对此他笑说，我觉得那个实时的反应和现场互动非常有趣。沈春花在事业上勇敢踏出舒适圈，也不再以工作为优先，其实有很大的原因也是因为孩子。沈春花说，我的人生当中似乎没有太落实过做一个全职妈妈。在她的印象中，因为播报晚间新闻回到家时间都很晚，就是帮孩子牵牵联络簿，自己一直没有太多时间陪伴孩子。当他发现时，才了解到能一起相处的机会只会越来越少。之前因为女儿到国外留学，他终于能试着当个全职妈妈，每天帮女儿煮饭，等她下课回家，那段时光让他很珍惜，也觉得很宝贵。他一直认为自己是个开明的妈妈，直到有次他和先生因为教养问题产生争执，先生对他说，他不是你，我也不希望他是你，一句话如同当头棒喝，把他敲醒。面对孩子，我们往往在无形中产生盲点，认为自己给儿女最好的，但我们经常忘记他们是一个独立的个体，而不经意地把自己的想法观念强加在他们身上。沈春花和老公胡振康结婚20多年，两人感情融洽，甜蜜如昔。几年前为了庆祝银婚25周年，他还重新披上美美婚纱到普吉岛庆祝纪念日。当时他有感而发，顶着30度的高温，忍耐相对匮乏的配套条件，在天之涯，在海之角，跋山涉水，如同婚姻一步一脚印，一舵一光阴，很难想象暗自联系的银婚旅拍真的实现了。沈春花私下努力当个浪漫的太太与平凡的妈妈。她在受访中被问到老夫老妻生活话题越来越少怎么办，时表示自己和老公也是正在努力找到生活新火花。像是他做晚饭时请先生试吃看看，给个评价，两人就有共同话题。沈春花说，我觉得还是不要放弃另一半，不然他们很可怜。再加上沈春花2个小孩现在都在美国念书，让她跟老公面临小孩不在的空巢期。沈春花说，所以我们之前去逛花市，有空也会逛街，重新相处，找到生活新火花。而且沈春花认为，对另一半要让不要忍，让是在自己有选择能掌控状况的前提下选择留给对方空间，忍则是没有其他选择不得不之下的结果。让的心情是坦然，忍的心情是压抑，学着多让另一半，日子才能更和顺。婚姻本来就是互相的。沈春花还透露自己与老公胡振康结缘于美国游学，他说，我会去美国念书也是因为受到他的鼓励，他自己也是博士，后来为了克服远距离恋爱，我们决定一起共度一生，算算我们爱情长跑也跑了6、7年，并表示其实在他心里我还是一个蛮单纯
天真的女人，在家时我宁愿当小女人，可以完全卸下工作，慵懒地躺在沙发。沈春花的婚姻经营之道十分通透，也值得大家借鉴。我们也祝愿她以后婚姻幸福，家庭美满。